谢弟弟。看到没，这是你姐夫，叫姐夫。姐夫。好。大侠，谢谢你啊！我让我弟弟去取了个快递。快看我的傻弟弟！我终于可以不再爱你了，终于可以不再想你了。你们一起，大弟弟要趁早，要趁早，因为长大以后你就打不过他了。没有烦恼，除了呼吸其他不重要，除了现在什么都忘掉，心事像羽毛越飘越逍遥。从今往后谁再说我姐长得丑都给我滚，我先滚为敬。